终于同框了。妈妈，妈妈，今天好喜欢妈妈，妈妈母亲节快乐啊！谢谢哥哥，哇，好幸福啊！给妈妈一个惊喜，噔噔噔，这是什么呀？弯弯月光下，不，蒲公英在流淌，闪着微亮的光。有没有你口水味哦？每一次都是一盆冷水。哎呀妈呀！哇，咋的？咋的？儿子，你的儿子，还是我儿子？我的儿子。妈妈，这个是送给你。哇，谢谢。妈妈最喜欢花了，妈妈很开心。给自己找个台阶下吗？体会到了旅行的不容易，然后突然觉得，是不是平常我在里面太刚健了嘛？而且我们在一起，我觉得也不是很荣幸。母亲节前一晚上，我跟他吵架了，然后第二天他发作了，去了医院。